这就是你们跟我说的，男的 AA，女的免费，难不成我跟他哎呀？这样的我还不行。你应该知道，我这么帅的只会出现在东。再激他一下，把单买了。Give me the money. I've got a gun. Frank? What? No. I'll use it. For what? Jack off, go home. 以后再也不买超薄的款了。这是干点身体维修的工作，这工作长期干对前列腺不好，毕竟容易长期充血。请问这样的工作一个月需要给公司支付多少钱？白猫，不是啊，哥们，你怎么这么没有边界感呀？三人行必有一失，就这么水灵灵的下去了。3个人的友谊说翻车就翻车。头脑一热报了这个专业，毕业好不好找工作？你爹妈强赚钱供你大学，花钱让你学抹墙，工作好找，就是工资不好要。本以为女生是准备炫那一瓶酒，没想到想擦就大大方方的，不用整啥由头，打扮的花枝招展的出来，还专门弄个摄影师，不就为了拍最后这几秒，有点美中两不足了。当路怒症遇到冷暴力，会擦出怎样的火花呢？安全带我都勒你脖子了，都阻止不了你去亲嘴啊，你个变态！对方打开了你的免提，可是他挂了。传新版本，你好，不要在马路上亲嘴。他说我发的球你接不了，但是谁羽毛球这么发球的？年轻的男人哟，你掉的是这个金手机，还是这个银手机，还是这个进了水啥都干不了的破手机呢？下雨有水坑，小伙骑车过来不敢走了，大妈走了过来，说小伙不敢走就让一下我先过，看得出来他是真的着急，他甚至还想潜水过去。自行车男，谢谢啊。那年我双手插兜，不知道什么叫做享受，大庭广众别摸屁股搂腰的了，嘴角比 egg 还难压，像极了逃课去上网，然后学校外面遇见班主任的样子，来得快去得更快。正在房间里睡午觉呢，听到一声巨响，大运来家里了，应该是网友送的，太客气了，我也没有秀恩爱呀，干嘛让我撞大运？可恶的老板破坏我的减肥大计，把我点的蔬菜沙拉炸了。还真是面条专挑细处断，命运捉弄大蟾蜍啊！神秘又美麗。看完视频的朋友给个关注和点赞吧。